现在有请何建宇同学说出你的过失。你记得我刚刚说过什么？也是。我不想回想，在我三岁那年，我爸爸告诉我，穷人家的孩子走，穷人家。我没什么分享，那我问你，就是你现在24、25岁嘛，然后我哪24、25岁？我28岁。你活到了这个年纪，你有什么想对18岁的自己说什么话吗？你觉得自己跟18岁有什么不一样？因为来参加这个比赛，你应该会有很多感想。其实我看到有些18岁刚来的男就一看到，真的，因为你想想大学四年，其实经历了大学四年，其实还是觉得太大不一样。四年还是会积累很多，会成长很多，是吗？就学会拒绝，学会拒绝。